中央大学的一个3楼的2个房子的2 room，房子很干净，房型好。2个，这个是大房，那么这个小房很漂亮，连了中间一个卫生间挺漂亮。大房很大的，2个人会住的，是大房很大，什么都会有，是空调也有。估计大房很大，还有客厅挺不错，很正规的客厅。还有客厅上面也有阳台，也有呢。阳台看到了吗？阳台很大的，挺不错的阳台。那么洗衣机，还有一个房子小房也是有空调呀。所以这个房子我估计挺不错的，价格很合算。我估计你们快点过来，我是最大磨砺江的，我是金公公。